诚如组委一并所述，第59届的通常年会对原住民来讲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因为刚好是原先又是周年庆，所以这一次的大会不管是礼拜挹注了很多原住民的文化素材。那我们也看到外围的展示是原住民各族群的一个宣教历史，也包括了今天晚上60庆的一个欢庆之夜。在所有的这样的一个陈述，我们在见证神的恩典、福音的到来，不仅是生命的更新跟转换，是我们原住民迈入现代化的一大步。是的，当我们回顾20世纪的时候，缔造了原住民宣教神迹，尤其是教会如雨后春笋般的林立在各部落、在各乡间。有这样的一个成果，无可厚非的是，宣教师先辈们现身委身，带出意向宣教，他们掌握了社会脉络与正义的决策，他们大无畏的信心开辟多元宣教的一个面向。以此为鉴，我们新时代的一个教会，我们的处境所面对的挑战，我们面对的是资讯的发达、网路普及、数位全球化、适应多元快速生活的压力。我们刚刚从大专的戏剧中道出了原住民众教会更剧烈地面对了各种的挑战和考验，以及生活上的各种压力。为此，在欢庆圆圈一甲子的同时，在这个地方，我们不仅是在细述神恩，举起救恩之杯，最重要的如何展望未来，以根系福音定根乡里教会活出盼望记号的一个旗帜。那在这个地方，当我讲到宣教或者是展望的时候，我分三大部分来在这边做讲述。我第一个可能会从原住民教会现况来谈异乡事工的一个宣教。在这个地方，我特别要强调的是，教会的功能活出实质的意义，并迈向多元的这样一个宣教。从前天的议长、前任议长的正道，一直到我们昨天早上从林光荣牧师的一个分享，都在讲述这个教会的一个重要性。教会的实质意义是什么？那在这个地方我要说3点。第一个就是确实落实6大面向整选宣教还有教育生根的生命。教会的功能不能沦为庙宇化，仅供敬拜跟赞美。如我们牧师所述的，我们也要负起在大环境中落实公益使命，让上帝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属灵的牧师也讲到一个教育性的一个重要，我们所处的这个时代是一个知识垂手可得、网络媒体主导的一个感官年代，信仰的深化对生命的建造是格外重要的。总干事的报告也讲述这一个我们的总会的一个教材，还有楚开牧师精诚的分享，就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个总会的教育的教材来深耕信仰的灵命，营造有上帝国价值观和有根有认同的一个基督徒，成为这个居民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礼物跟这个土地。
到目前为止，我们有499间的原住民教会，已经有55间教会已经加入门徒培育种植教会，当然比例只占了 11.2。 我们下面的图表我们可以看见，有加入门徒培育种植教会的这样的一个教会，哪位加入的，我们今年加油吧，教育是必须的。那另外一个就是成为一个爱传福音的，但是当我们讲到爱传福音的时候，我这边可能会比较强调，就是我们潜在的一个宣教特长，来推动101新杯家运动。也就是说，当我们在推行101新杯家运动的时候，我们常常所想到的只是局限在这个非信徒，而我们忽略了已经进入到教会的信徒。有人称这样的一个信徒是一个教会窗外的一个信徒，也就是说那些慕道友，还有非赔偿会员，还有不在一起的会员。当我看到我们的教士统计表的时候，2011年所谓的这个窗外信徒一共有32145人，占了整个教会信徒的1.8%是47.81%。换句话讲说，我们潜在的宣教特长有高达50%是在我们的教会内，希望透过会员认养机制，把他们引领到主的前面，让他们的灵命跟这一位生命的主宰能够做结合。那在这个地方，我也特别把这个图表也拿起来，就是我们2011年原住民的各中区会的一个教师的一个统计。那在这个地方，我特别要分享的是，在这一次的101新杯家运动，我看见我们两个族群非常卖力，一个是泰尔族中会，他们的量化目标是500名，几乎都有达到。啊，另外一个是比较小型的区会塞特克区会。他们的量化目标是一年是100名，有2011年是有达到的。那第三个小点，从教会的现况谈展望的时候，也就是小型教会伙伴宣教的一个支持。其实这一次的反服贸运动让我感触特别深，程序的不正当，或是密室政治的陋习，从古至今牵制了原住民族群的生存。许多关乎原住民的法案政策是在这样的国家暴力下产生的，造成族人土地流失，失去天然资源，因而没有耕作，没有家，没有文化，让部落贫穷化及边缘化，使得青壮年劳动人口和学子离开部落，人口老化，部落生活机能弱化。换句话说，部落的小型化的主因是社会经济的大环境结构使然。依据2011年的教士统计表，499间的原住民教会当中，有53%的教会礼拜人数不到50人。但是我要在这个地方说，我们不可停留在刻苦俭省勤奋惨淡经营的旧思维，我们当根据共同体的一个生命，成为小型教会的伙伴，使教会能量和功能进入部落，强化部落社会功能，让文化特色再现，产业再创，照顾网路再建，使部落呈现曙光，让部落主人生活品质提升，找回族群自主的生命尊严，应该是教会最大的愿景，让教会真正成为部落盼望的一个记号。那在这个地方，我要报告比较可喜的一个事情，也就是说，这个2010年的时候，不到50人在礼拜的这个教会50%是55%，但是感谢神，到了2010年有明显这
个进步，也就是说，到了2011年降到53%，进步到礼拜人数有100到199这个地方的百分比有增加，这个是感谢大家的这样的一个努力。然后第二部分我要说的，原住民教会未来的意向，一个非常重要的，扣紧时代脉络，开出宣教的方向，就是我们正在陈述的，能够在这个原住民都会宣教的一个努力，社会的变迁带来生活需求的改变和传统惯习的转变，从原住民从1970年开始快速流量都会区，从官方的这一个统计数字来看，我们的族人237,777人已经流入到这个都会区，占了45.04%，也就是说近50%左右的原住民已经在都会区生活了。所以从这个地方来看，都会的宣教是刻不容缓、当务之急的一个宣教事工，让我们积极持续推动媒合伙伴，建立关系理解和共享机制，共同推动宣教，鼓励各宗会开发都会区福音站，积极推动行动式或者是移动式的一个礼拜教会。也就是说，让我们能够努力都会居民在哪里，也让福音关怀就在哪里。那我特别把这一个图表也显示出来，整个原住民的人口数现在是有534,661，那在山地乡的有161,910，在平地乡的有131,874，那在都会区的有240,777。那我们也看到，在这个地方我也陈述了原住民中区会在都市教会的分布的一个状况。那在这个地方特别要提的是，现在目前教会的总数，如果用现在的2013年的时候，教会的间数不断增加，已经达到513间教会。那513间教会，在原乡的有419间，那在都会的有94间。那如果我们用人口数来看的时候，在原乡的人口数是29万，有419间教会，在都会区的人口数有达到24万，但是教会仅94间。所以我特别提这一个，在桃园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我特别把这个图拉出来。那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原住民各州区会在都会区的一个宣教概况。那当然还是西美最多，台湾仅次于的是台湾族或者是泰儿中会。那我们也看到还有很多的各族群在都会区还没有设立教会。那我们看看这一个桃园这个地方，那桃园全原住民有64,384，那在都会区的就有56,814，那只有4个宗会有开设教会，仅14间教会。那另外我们要参与的这样的一个宣教，就是参与这个普世宣教的意向使命。原住民是普世家园的一份子，共同生存居住在一个世界里，同时也被赋予责任参与普世的宣教。可喜的是，我们已经看到有些中区会已经踏上普世宣教的轨迹上，稳定地向前推进。那在这个地方我也特别列出各中区会在这个普世有开出这个姐妹关系的，我这边也特别把图显示出来。今年度原住民宣教委员会欢庆60周年，也开启了原住民南向普世宣教的意向，也就是我们总干事所述的马来西亚沙劳越波罗洲的一个宣教已经在规划中。我们期望配合本宗101新贝加普世宣教运动，海外宣教能稳固根基，
并在明年差派三名的原住民做海外宣教师。这个是我们跟欧密牧师去沙拉拉的时候，那边把这一个23州呈现出来，然后在那个地方特别写谁能够去，谁能够来，他们正有这样的一个呼叫。那最后从牧者本身来说，牧者意向导向冥想来领导。那刚刚我们不信达利牧师也讲了一个牧者的一个重要性，是的，上帝国的发展及教会是否能够成为部落的盼望，与上帝派出的仆人有密切的关系。有一句话这样子说，一位成功的牧师并不以有多少人听他讲道，而是在于有多少人跟随他的领导，装备他们的能力以因应快速变迁的社会，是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我们学习耶稣基督，使自己在地化并意向领导合场，不要拒绝当下辅佐的传福音的科技工具，如数位的应用，任何的研究报告必须数字依据，方能说服人。相信之下，我们总会在推动的教室统计的填表是这么样的重要，因为它能够掌握情境，能够掌握一个情境。另外一个就是网络的年代，那我们怎么使用这些更有效率的媒介作为传福音的工具，也是我们应该深深探究的功课。如圣经所述，用百般的智慧来传福音。最后纪念元宣一甲子，愿大家再次以生命共同体的信仰，在组织多元对话中寻求共识，进而合一根据传福音之路，落实福音定根乡里，让教会成为盼望的记号。谢谢。